灵气而气，怨气而气，这怨气也可以，为何不能加以利用啊？本末倒置，罔顾人伦，破坏节气，触犯来世加倍。啊，夜归者不过某时莫不忍耐，触犯来世加倍。自带酒入内，触犯来世加倍。天子笑，我分给你一坛，当作没看见我行前。欲迈出执法，罪加一等。自云深不知处进酒，那我不进，就在这里喝。总不算破禁吧？把蓝墨区和蓝启人得罪透了，明天就等死，没人理你。不过说是说了算了，不在意的多着呢。现在，大哥，快！神仙方才有谁听闻？身后恶名竟无人知。当初传令赴夜间时的白衣少年，胆怯气愤。既如此，我退出家族也是。此女倒十分有骨气。眉间这点丹砂轮不遭外人管教，仙中牡丹天生该骄傲。无奈独来独往生，一病长间桀骜。运筹阳差恩怨何时能了？也曾按那心思一直寻一书，也曾撩动一曲背着醉姑苏。如何叫我不在意？又当是风乱笔触，云万我也难禁锢。也曾随心所愿，潇洒做顽徒。也曾呼唤金丹，沉沉太辛苦。澜沧江上有乱骨，故事如轨道写图。牺牲火花何来羡慕？慕你就寒骨，书写心为是何故？万灵不振，不为领悟。阿仙，我快要成亲了，过来给你看看。族长，我想带一人回云深不知处，带回去藏起来。你若执意要保他们，我就保不住你。保不住就弃了。为什么我当初只不过迫于形势杀了几个修士，就要这样被你一直翻旧账翻到如今？长记之子，无怪乎此。活人进了这儿，连人带魂有去无回，绝技是出不来。我让你永远都出不来。阿仙，师姐。妈，我没有，我不要发生。金灵，你先把剑收起来。金公子，你有什么，冲我来，我宁绝不反抗。魏婴，你给我听好了，好好护着江城，非要护着他，听到没有？阿娘，爹还没回来。有什么事咱们一起担着不行吗？不回来就不回来，离开他我还不行了吗？说过将来我做家主，你就做我的属下，一辈子扶持我。他们姑苏双璧在上，我们云梦有双杰，永远都不会背叛我们江家。这话是谁说的？你这话是谁说的？不高兴，那是什么？那是什么？我这一生拿我无数，爱不了无数，无数次。天下的坏事，我什么没有说过？一纵执烛明灭三春，问雅天心火有诸多不忍。白玉洞小醉解得冰冷。知情人知情事关切问，盖世威名撼不得，斩尽眼前宵宵，一气于身中心于狂躁，只愿清醒换作乱破却无人知晓，断路折枝也要唱到出鞘。妙手挥剑一朝日落，不求能幸免，艳阳烈焰再多惊傲，一身灰飞
书，纵然天地凄然，无处放神哭。一朝梦回莲花坞，醒来往事留不住，心动萧索如何宽恕？纵然人前人后万弄有权术，纵然欺世盗名何尝不歹毒？不择手段出神武，机关算尽太孤独，谁又知我真正面目？都笑我是糊涂，大智若愚风仓促，一问三不知谁肯出。任你发尽千遍，此心难束缚。那笑哭的也贪玄之徒玄武，一夕从心莲花湖，连着花灯却不负。不言天成慷慨一副，侥幸贵宗人族，舍日作仙渡。东周观天向下，恨愁风如土。排挤排酒人有数，重启道义无再路。名为通道实则殊途，寄托悲欢喜怒，到头来各有所属。可卷之后，闭眼再度。蓝湛，蓝湛，你把绳子牵一下呗。为何？赏个脸，牵一牵嘛。